欢迎来到我们的猫咪奇幻之旅。今天要介绍的是一位来自土耳其的高贵猫咪——土耳其安哥拉猫。它是一个古老而珍贵的猫种，起源于土耳其。这些猫咪以柔软无私的长毛和优雅的姿态著称，它们的毛色多样，最常见的是纯白色，它们是天生的游泳健将，这对于大多数猫咪来说可是非常罕见。土耳其安哥拉猫是非常聪明的猫咪，它们喜欢挑战自己的智力，甚至能学会开门。这些猫咪对家庭成员非常忠诚，尤其是对它们所选定的心上人特别依恋我。